好，那我们就来看课本，应该是104页啦。如果你跟不上的话，翻一下104页。可是因为这个很大，应该看得到。来，第20个单字叫 lucky。好，记一下哦。它加了 y 之后，它就是好的，所以 lucky 这个字叫幸运的。那一写它的相反，倒霉的、不幸运的，叫做 unlucky。这是第一个，它的相反就是不幸的。再来写个二，我把 y 去掉之后，它变名词。可是 luck 这个字，你们单字书上面比较特别，它写的是好运。可是实际上哦 ，luck 这个字，它就单纯就是一个运气而已。通常我们不会把它说一定是好的，就叫运气。所以我说祝你好运，不能 good lucky to you 哦，因为它是祝你有好的运气，所以写个三叫 good luck。没有 why 哦 ，to you， 或是 good luck to 一个什么人？啊，通常这种是一个感叹句啦，什么惊叹号？好了吗？第四个，你们过年2月15号晚上，明年的2月15，你会拿到一个红红的东西。然后你最爱的呢，就是里面的叫做 lucky money。什么叫 lucky money？ 压岁钱。对，压岁钱。对啦，也是红，可是真正红包叫 red envelope。你们重点不要红包，你们要的是里面的新台币。所以呢，它叫 lucky money， 就是压岁钱。对，一 unlucky， 二 luck 是运气，三祝你好运或是祝某人好运叫 good luck to 一个人，不要 good lucky 哦。我还算提醒你，就是 good luck。第四个压岁钱叫 lucky money。好，再来下一个单字叫做 tonight。记得哦，我们中文讲在今晚。请问你在今晚的在用 in 还是用 on 还是用 at？ 猜猜看。我们讲说，哎，在今晚哦，我做个电影啊，明天呐、啊，大娱乐家，那后天，今晚，假设今晚就要上映了，请问你用 in 用 on 还是 tonight？在今晚，哎，不能句点 ，sorry。好，来，红笔拿出来，啥啥啥，三个都不能有。什么时候会用 at？ 你只有 at night， 没有 at tonight。中文讲的在今晚哦，它不需要任何的介系词 ，in on at 都不要，就是 at night。at night 是在晚上哦。可是如果就在今晚，请你就写 tonight 就好了。好，再来下个单字咯。记得哦，我们中文的在啦，有时候的确会有 in on at。那像今天，在今天也不要 in on at， 在今天，在今晚那些我们都不要。好，再来下一个单字。你如果不吃牛肉的人，就是我上次不是说了吗？要么就是你阿公，要么就是你的老一辈的，应该有人他们家里是种田，所以 farmer 这个字呢叫农夫。不过拆开来看，第一个叫做 farm， 这是什么？农场，对不对？所以第一个它是名词哦。那你可以是 on the farm， at the farm 也可以。可是 farm 这个字呢，它本身是动词。讲 farming 的时候，你把它加 ing， 你可以加 ing， 动词才可以加 ing 哦，它就是做种田，就是种产的呀，就是你的工作呢，就是要下田的。所以呢，在田里工作的人叫 er， 就叫 farmer， 就是农夫。这是61了吗？22，好，那我们就看第23喽。来，下一个单字叫做 nervous， OK 吗？就是紧张的。什么时候你会紧张？通常合理来讲，应该是譬如说 ESLA 演讲，请问你们要做那个 speech， 要上台的时候，你一定会紧张。或者是叫你当着全校升旗哦，你要叫你发表一个感想，你也会紧张。那所以一，这个紧张的一定要记住是人意思 nervous， 为什么？因为它是形容词。形容词前面一定会有 be 动词，这是第一个。那二呢？这个字其实是从 nervous 过来的，
叫 nerve 哦，就是你的神经，可以说你的神经不是加个病那个，是真的神经。我们人的那个神经有时候末梢神经有没有那个东西？所以你紧张啊，你就可以用另外的，譬如说 I'm nervous， 没错嘛。你也可以讲 I have a butterfly in my stomach， 肚子里面胃里面有蝴蝶，这样的意思也是很紧张。就肚子里面啊，胃里面啊，有蝴蝶好像飞出来、冲出来的意思，其实就是你很紧张啊，就是不舒服的意思。欸，一定是蝴蝶哦，不能蜜蜂哦，这是一个他们惯用语。对，应该说领域啦。好，再来下一个单字叫 around。你看哦，它给你的是副词，它是介系词。为什么副词跟介系词？因为第一个，如果它是介系词，它后面都会加个地方。比如说这附近叫 around here， 那副词的话呢，比如说go around， walk around， 所以 around 呢，它第一个是副词叫到处，介系词呢是在点点点的附近，所以我还是要提醒你一次，第一个，比如说我们到处看看吧， let's see around， 就到处看看，那我们到处走走， let's walk around， 所以那个时候叫副词，所以副词的时候呢，我们就是会这样子，动词加一个 around， 这样就叫副词。可是为什么它会需要个介系词？这样子哦，这是副词哦。第二个，如果是介系词的时候，它通常就会是 around 加一个地方，就是 around here， 在这附近，它可能会加个名词，这样就变介系词了。好，再来下一个叫做 baby。那这一个字呢，有时候是你阿娜达叫你的名字昵称啊，有时候呢可能就是真的刚出生的那个婴儿，所以这个 baby 呢，一是形容词的，叫幼小的，没错吧？因为它是形容词。比如说 baby boy 就是刚出生的男婴， baby girl 呢就是刚出生的女婴，那 baby elephant 就是刚出生的小象，对不对？刚出生的大象，哎不对，刚出生的，好了，小象好了。OK 啊，然后二婴儿呢就变成可数了。那婴儿呢，你可以去 y 加 is， 可以，你可以去 y 加 is 哦，它可以数。再来写个三，所以呢，那个保姆啊，保姆有没有？他就照顾婴儿的人嘛，叫 babysitter，S-I-T-T-E 啊，就通常都坐在婴儿旁边的嘛，这个叫保姆。当然你可以讲 nanny 啦，也有人讲 nanny， 可是我们呢习惯就记得哦，反正坐在婴儿旁边，随时看着他的 baby sister， 不是 sister 哦。很多人都写一写到 baby sister， 跟你姐有什么关系？又不是你姐生的，对不对？是 baby sister 坐在旁边，好了吗？好，再来下一个单字叫 cry。Do you like crying？ 会不会动不动就掉眼泪？这样子的话，其实哦，他们做过研究啦，为什么女生通常比男生长寿的原因，就是女生比较爱哭。那因为我们人的身上，其实你们吃的东西大部分都有毒素嘛，毒素化气啊，吸的也是毒素，反正全身都是毒。所以三不五时呢，发现哭一哭，其实对身体是好的。所以为什么说运动很好？因为你会流汗，把身体的毒素给排掉。可是第一个，一大声说也是 cry， 哭泣。也是 cry， 我要问你的是，我怎么加 ing？ 是直接加 ing 还是去 y 加 ing？ 对哦，记得哦，没有人在去 y 加 ing 的哦，它是直接加 ing。可是要写个二，大声求救，叫 cry out for help。比如说你在厕所，忽然在洗澡，洗到一半忽然一只小强在你头上飞来飞去，那你应该就是 cry out for help。第一个叫的应该是你妈妈，妈妈应该都是万能的，因为拖鞋就出动了，然后就会粘在墙壁上了。好啦，所以 cry out for help 就是大声呼救或者是大声求救好了。好了没？再来下一个，刚刚不是讲 Jesus Christ 吗？对吧？ Jesus 就是耶稣嘛， Christ 呢，反正 Jesus Christ 都是在讲那个耶稣基督的意思，可是这个也是Jesus Christ， 也可以讲 Thank goodness， 对不起， Thank goodness。
那为什么 thank 没有加 s？ 我要提醒你，很久以前我在上谢谢那个字的时候，我就有提醒过你 ，t h a n k 它是动词，所以你要谢谢谁，你直接后面加个人。所以我们要谢谢的是这个 goodness， 为什么是 goodness？ 记得哦，它不是 God 哦。当然你可以 thank God， 你也可以 thank God。可是呢，你如果加了 s 的时候，它就变成名词了，就是你很多很多内心的感谢，这就变成感谢。所以一个是动词，一个是名词。对，他们现在唱的就是这个，这平安夜会唱的、啊。OK 吗？然后你也可以讲 Thank God， 李佳。不过等一下课我会再上啊，这个不用抄，这个不用抄，我只是要提醒你，等一下还会上到这个。好，再来下一个叫做 Clean， 一是动词，它是打扫，可是二是形容词，是干净的。所以那个不是有一个洗面皂叫可伶可俐，好难念哦，可伶可俐，反正就是它的英文就是 Clean and Clear。你去看它的那个产品上面，它是 clean and clear， 就是可以让你的鼻子啊，让你脸啊很干净，而且很透亮，所以这个是干净的哦，写上去哦，干净的。所以你要打扫教室，你甚至可以用片语叫 clean out， 加个 out， 有 out 的时候就是更干净的了。啊，没有 out 的时候就是你拖把拿着吧，啊，边跟人家讲话边撸完了啊，我扫完了，这种叫 clean。可是我是 clean up 的时候呢，可能弄完还会再扫个地啦，然后再拖干拖啊，这样子就很认真的那一种。OK 啦，好，这是我们第七课所有的单字 ，reading 啊 ，reading 所有的单字啊，那不看课本，在上课本之前，顺便你在找翻你的那个课本之前，先让你看一遍这一天到底在讲什么。104页了，礼拜三就考这个。Lucky turkeys。Tonight is Christmas Eve. Joe the farmer is coming to his turkey house. The turkeys are nervous. The grandma turkey is running around. Two young turkeys are jumping up and down. The baby turkey is crying, "Oh no, not me. I'm small and thin." Thank goodness.Joe is only cleaning the turkey house. 好，我让回来一点点，让我们看一下它里面的讲的东西。对不起啊，在这儿。有看到他念的这个吗？等等，在这里。好，有看到这个 H O O R A Y 吗？他念 hooray， hooray 的意思是欢呼的意思啦。耶、yeah, ，对，就是耶、yeah、的意思。OK 吗？啊，什么叫 thank goodness？因为他闪过了嘛，什么叫 thank goodness？ 刚刚不上过了吗？对，然后什么叫 all clear？ 对，都干净了，没错。OK 啊、哦，好来，那我们就来看课本的104页。还好，不会很多。OK 啊、哦，那记得哦 ，turkey， 仔细看，它是没有去 y 加 s 哦。为什么它不能去 y？ 对，它是母一加 y， 所以我们就加 s 就好了。它是子一加 y， 你才可以去 y 加 ies， 所以记得这是这两个最大的不同。所以 y 的前面是一嘛，所以 lucky turkey 就是这一群幸运的火鸡们。所以 tonight is Christmas Eve， 好，这句要请你整句写个等于 it is Christmas Eve tonight， 不要 on， 不要 in， 不要 at 哦。今晚呢就已经是平安夜了，其实没有啦，是昨天。对不对？在 Joe the farmer， 好，这个要花一点点时间讲。你有没有发现什么叫 Joe the farmer？ 不是 the farmer Joe， 知道吗？它少了，其实可以这样子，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加个逗号。通常我们都会有个逗号来用，叫做同位语，这叫同位语。可是呢，如果你讲的，比如说哦，这个叫做同位语的用法，因为 the farmer 就是 Joe 就是 the farmer。可是呢，如果你这个当中这个叫限定用法，你已经限定了，那我们就有时候的确是不需要逗号的 ，OK 吗？可是我还建议你啦，如果习惯啦、啊，我会建议你这样，这里有个逗号，这里有个逗号，这样子会更好一点，就是保险一点，要提醒你 ，OK 啊？所以这里，因为他强调了啊，就是有好多个啊，他当农夫的那一个，我们已经限定了，所以这个时候有个逗号其实还好啊，倒不是真的一定要有，可是好习惯。
因为我发现怕你们到时候考试考的并不是这一种的时候，你会忘记加逗号。所以这个当农夫的这个 Joe 呢 ，is coming to his turkey。好，来把这个意思，你就会说，哎呀，为什么不是两个人的吗？请问你 ，the farmer 跟 Joe 这样加在一起几个？一个，对，因为 Joe 那个当农夫的那个 Joe， 所以这里为什么用的是 is 就是这样。第二个，再把这个 is 往后换，前面有 be 动词，后面动词就一定要加什么？ing， 不要忘哦，有他有在录。好了哈，所以那个当农夫的那个 Joe 啊，现在正来到他那个 Turkey House。什么是 Turkey House？ 不会翻诶，我们是鸡舍对不对？他应该翻火鸡舍好吗？这好奇怪。好啦，叫 the turkeys are nervous。好，为什么叫 R？ 因为这么多只的火鸡，他们好紧张哦。为什么？因为平安夜啊。再来十一月的那个感恩节，就一定是死定了，你知道吗？所以叫 the grandma， 来把这个 grandma turkey 画起来哦。什么叫 grandma turkey？ 保姆鸡，老母鸡，老母鸡，好啦，就是这只母的火鸡啦。可是它的身份已经是阿嬷了。Is running around， 好的，再把这个 run around， 就是到处跑来跑去。哎，不错嘞，你看他是 grandma， 阿嬷还跑得动。为了要逃命，有没有？再怎样都要跑。在 two young turkeys are jumping up and down， 来把这个 up and down 整个括号，就是上上下下。在 the baby turkey， 刚刚是阿嬷对不对？现在换婴儿了，所以 the baby turkey is crying， 因为他什么都不能做，而且他自己在 OS 有没有？Oh no, not me！ 拜托，不要来抓我。然后呢，他跟自我催眠，我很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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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很想吃，我也想吃，我也想吃。所以 I'm small and thin。那记得这个你的第四课有学到，我复习一下就好。美小人就黄，中国不书房，对，这是它的顺序，就是我们的美小，美跟小，我通常是主观的放前面。再来 ，Thank goodness！ 好，刚刚有写到啊、哦，你们看到没有？这里再抄一遍。所谓的 Thank goodness 就是 Thank God。当然，你可以讲 Thank Heaven， 老天爷呀、啊，知道？自己看你要不要写，反正就是感谢老天爷，让我今天又多活了一天，让我看到明天的日出，真是太感激了。这世界多么美好，这空气多么清新。好了，往下喽。所以他呢就还好，没事啦，因为 Joe is only， 好来，把这个 only 呢写个一只有，二只是，三唯一的，第四个最适合的。所以我们通常讲唯一那个，通常都用 the only one， the only， 因为要限定，只有只是唯一的最适合的。像你是不是你们家的独生子？是。是，那叫 the only child， 或是 the only kid， 甚至是 the only son， 或是 the only daughter， 不管。可是念的时候要念 the only 的原因，是那个 O 是母音。好，可以了。好，所以呢，他呢，只是呢，很清楚的，他没有啦，没什么事啦，他不是来干嘛的。好，把这个 cleaning 的 ing 往这里画，他就只是来打扫一下那个火鸡舍，火鸡舍，好啦，我就念火鸡舍吧，虽然怪怪的。好，下面这里总共有几个格子，要请你把它写好。这里有四题，要请你写好。OK 啊，不过呢，我们先听一下你们的106页。106，准备了哦。根据对话，把正确的号码跟人配对。Look at the picture. A woman. 等一下，等一下，我给他等一下。106页，准备了。Look at the picture. A woman is riding her bike to the park. She is Miss Hill. There are some men and women at the snack bar.Helen is eating with her husband there. Many students are waiting for the bus. Tim is listening to his favorite song. Linda is reading, and Johnny is looking at Mr. Moore. Mr. Moore is cleaning. Look at the picture. A woman is riding her bike to the park. She is Miss Hill. There are some men and women at the snack bar.Helen is eating with her husband there. Many students are waiting for the bus. Tim is listening to his favorite song. Linda is reading, and Johnny is looking at Mr. Moore. Mr. Moore is cleaning. 好，下面还有一个，请你把那个跟图片相符的句子代号打勾就可以了。
Number 1. A. The man is wrapping a gift. B. The boy is putting a bell on the Christmas tree. C. The man and the boy are roasting a turkey in the kitchen. A. The man is wrapping a gift. B. The boy is putting a bell on the Christmas tree. C. The man and the boy are roasting a turkey in the kitchen. Number 2. A. The boy is reading a letter. B. The boy is cleaning his bedroom. C. The boy is doing his homework now. A. The boy is reading a letter. B. The boy is cleaning his bedroom. C. The boy is doing his homework now. Number 3. A. The students are running around. B. Everyone is sitting on the chair. C. The teacher is standing in front of the students. A. The students are running around. B. Everyone is sitting on the chair. C. The teacher is standing in front of the students. 好，可以再来等一下，我们就看隔壁最后一个，我等一下给你点写。好啦，来第一个 H 怎么念？所以第一个 happy， 第二 hand， 第三 people， 对哈、哦，记得 H 念。再来第二个 NG 呢，鼻音要重一点，他念嗯，对，所以来第一个 phone， 第二 hand， 第三 strong， 再来 Y 念，这个字就很像我们台译台语的那个意译。一亿的台语念，一亿，对，就是他，他的发音就很像他。所以第一个 ，you， 第二 ，young， 第三 ，you you， 第四个单独念物。所以第一个 ，well， 第二 ，wait， 第三 ，watch。好，准备啦，找出跟字词相符的音标，然后填入代号。One， sing。Two。Hit. Three. Yes. 还好啊，这对你们讲不难。Four. Win. Five. Yell. Six. Ring. 我只放一遍哦，因为这个其实不太需要听，那旁边就已经跟你讲了。好，再来下一页呢，还有一个阅读测验三题，现在给你几分钟，请你现在开始写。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页的答案，一格一样五分。哎，怎么会灯？好了，再来隔壁的答案是，哦，他没有 ，sorry。记得都要加 ing， 尤其第一题要重复 n 加 ing。第一题要重复 n 加 i n g， 跟上面不一样，怎样？好了，再来隔壁，我让他念答案给你们听。What is Lucy doing? She is writing a letter. Is Dave singing?No, he is talking. Who is reading a card? Miss Smith is reading a card. 好，我先确定一下，他们要求你们要想答，根据图片回答。好，如果他只写到 Mr. Smith is， 记得没有 is Mr. Smith， 因为司机在讲都会跑到前面去。可是我们的中文示范是史密斯先生，是史密斯他的女士，中文是这样的，英文不行。好，再来隔壁，答案是3825。再来下面的答案是 B C C。不过呢，我们先讲一下哦，先快速让你看一下第二题，应该会有点点争议，因为你听不懂。
第一题答案是什么？ The man is第一题是 The boy is putting a bell on the Christmas tree， 这个没有争议嘛。可是你知道你的第二题比较难，因为呢，你们都说到底是 reading 还是 doing his homework now？ 你看哦，对，这样没问题吧？第一个是 reading a letter， 第二个是 cleaning his bathroom， 第三是 doing his homework。那因为你呢，他有一支笔，所以合理来讲，应该是看那个信是不用笔的。所以第二，还好。OK 啊，再来隔壁的答案是啊，这儿。还有三题阅读测验不要忘哦。有人喊哎，惨了。好。再来，最后答案是猪 A B。老师改分数。对，可以改分数了。